我的灵魂颂扬上主，我的心神欢悦于天主，我的救主，因为他垂顾了他婢女的卑微。今后万世万代都要称我有福，因全能者在我身上行了大事，他的名字是圣的，他的仁慈世世代代与无穷世，赐予敬畏他的人。他伸出了手臂，施展大能，驱散那些心高气傲的人。他从高座上推下权势者，却举扬了卑微贫困的人。他曾使饥饿者饱享美物，反使那富有者空手而去。他曾回忆起自己的仁慈，辅助了他的仆人以色列，正如他向我们的祖先所说过的恩许，施恩与亚巴郎和他的子孙，直到永远。愿光荣归于父及子及圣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远。阿们。